现在怎么样？现在拆了。来，打开看一下。哦，这个就是配气机构。摇臂响呢，基本上你来试一下，基本上这3个了。来，看到没有？就这玩意儿，它里面呢有多个圆形的滚珠，原车的强度不够磨损之后呢，就会散落在车里面。它正常呢没有那么多矿量的，这里面的珠子啊已经没有了。改良的呢，这个滚珠啊，它已经强化了，会比较粗。所以这一套呢，千万别说换哪换哪个啊，24个一定要换原厂的，然后还包括这些胶圈啊、密封垫啊，必须要给它换掉。否则的话，你修这个地方很多一些相关的连接的密封圈呢，如果产生的密封不严的话，又会出现别的漏水漏油的问题。这个问题呢，基本上出现在18到23款的帕拉梅拉和卡宴搭载 T8395国5车型，有些国6车型也会有，不是说改良的摇臂就没问题，也有一些确实改良的摇臂也有这个响声。这个玩意儿呢，大部分出现在没改良的这种细的滚珠轴承上面。